狗派、猫派，你是哪一派呢？一直以来，养猫、养狗分成两个不同的系统。喜欢狗的，我们称为狗派；喜欢猫的，我们称为猫派。养狗的喜欢狗的中心，喜欢和狗互动，喜欢狗跟进跟出的感觉。这种感觉其实很像互动很良好的小朋友，黏踢踢的感觉，其实感觉非常的有趣。而猫派呢，养猫的，猫可是一种骄傲型的物种哦。肚子饿的时候喵喵叫，有的时候又不太理你。有些猫甚至还会记仇咬主人，它总不像狗一样叫过来就过来，叫过去就过去。不过这也是猫迷人的特性之一，骄傲可爱，有时候撒撒娇，有时候不理你。不过为什么猫没有像狗一样这么亲人呢？我们今天来聊聊为什么猫没有像狗一样亲人。为什么猫不像狗一样这么亲人呢？其实在科学家的研究上，这很有可能是因为猫的驯化过程没有狗这么久。首先我们先谈谈狗。狗其实被人类驯化非常久的时间了。狗的最原始的祖先一直被认为是一种灰狼，狗其实被认为是从灰狼演化过来的。有人认为狗其实就只有一个地方，一种起源，但是有更多的科学家认为狗的起源来自于很多的地方，不只单一个地方。不过依科学家的推论，狗最初的驯化的年代至少超过了10000年之久，也有其他团队认为至少有15000年以上。并且随着不同的用途，狗慢慢被培养成不同的品种，有些是来工作的，称为工作犬，或者有些品种是专门猎獾的，猎兔子的，不同的品系。不过可以很明显的知道，狗跟人非常的亲近，相处非常的久远，至少可能有10000年至15000年的时间。随着人跟狗的互动，渐渐人跟狗共同演化出许多的特征，例如狗可以看出人类脸上细微的表情的变化，这是一种很特别的状态。狼，狗的祖先，就没办法有这种特别的状态，看不出人脸上的细微的变化。而狗呢，其实超级会看人家的脸色。在科学家的报告中，他们发现狗狗超级会看人的脸色，会懂得人类脸部细微的变化。并且人跟狗互动了以后呢，狗狗体内的催产素是会增加的，这很特别。随着人跟狗的互动，狗体内的催产素会增加，并且科学家也发现人的体内的催产素也会增加，这更特异了。而催产素是什么呢？催产素又可以称为幸福荷尔蒙，催产素可以让人或者是生物产生满满的幸福感，这也是大脑中很重要的化学元素之一。所以人跟狗互动的时间越高，他们发现狗跟人的体内的催产素就会越高，狗跟人都会产生幸福感，也会产生更加的互动。并且狗还会卖萌，这也是狼没办法做到的事情。因为长时间的演化的状况下，狗狗的脸上多了2条肌肉，而这2条肌肉可以让狗做大眼睛跟挑眉的动作，所以狗狗的眼睛的动作可以放大眼球，并且模拟人类悲伤的表情。也是因为这样，狗狗可以产生卖萌的状况。不过很有趣的一件事情，有一种狗我们称为工作犬或者称为哈士奇，这种哈士奇犬呢，它缺少了1条肌肉，所以它其实比一般的狗少了1种肌肉，可以做的表情相对而言比较少。科学家推测，也许是哈士奇比较接近原始的品种，它比较接近狼的外表，或是接近狼的状态，所以才会产生这种状况，缺少的某个肌肉。而我们今天的重点猫呢，我们刚才有说到狗的驯化大约到10000年到15000年左右的时间，而猫的祖先来自于哪里呢？猫的祖先一般被认为来自于北非的野猫。当今猫的祖先最早被认为出现在北非或者是中东地区，
目前已知道最早的猫出土的地点在地中海海上的塞浦路斯岛，距今至少有9500年前。由于塞浦路斯岛是一个海岛，所以科学家觉得猫不可能直接生活在海岛上，应该是从某个地方被带过去海岛上的。也就是因为这样，科学家认为猫可能是在中东的地方被驯化下来，并且传送到不同地方去。不过猫为什么会跟人类共同生活呢？这个在科学上还是充满着问号。从古至今，猫都是一种能独立生活的生物，不需要靠人类也可以活得好好的。例如野猫，它可以捕捉任何的生物，不管是鸟类，不管是哺乳类，不管是爬虫类，它都有独立狩猎的能力。所以对于猫来讲，不依靠人类应该也可以活得好好的。并且对人类来讲，猫其实不能提供肉类、皮毛或是其他的产物。相对于狗呢，狗可以提供狩猎或者是守护的工作，而猫大部分都是懒懒的蹲在那边吃吃东西睡睡觉，并没有很大的功能。所以从头到尾，科学家能想到的原因就是猫可以提供抓老鼠的工作，也许就是这个抓老鼠的工作让猫开始跟人类产生驯化的状态。举个例子，在古埃及金字塔，古埃及时期是人类最重要的文明之一。在金字塔还没有建立之前，考古学家在古老的墓穴中有发现六只猫跟人一同下葬的状况，并且在许多的创作中，古埃及金字塔中常常可以看到猫捉老鼠、参与狩猎的壁画。所以可以知道，最早的猫的驯化说不定跟抓老鼠是有很大的关系的。由此可知，人其实不是驯化猫，而是跟猫产生互利共生的关系。在最早期的新石器时代，人类开始从狩猎转入农作的生活。当人类进入农作的生活的时候，因为农作物的关系，同时也会产生很多的老鼠。野猫可能就是因为这时候慢慢进入人的生活，在人类的生活附近停留下来，并且经过驯养驯化，后来人类可能发现猫原来可以抓老鼠，所以相对而言驯化了下来。而相对的狗驯化的时间比较长，长达10000年到15000年左右的时间，并且狗还有比较亲人的特性。有一个很大的重点是，狗本来就是群居的生物，群居的生物相对而言会比较友善，并且经过演化的关系，它们产生特殊的性状，跟人类有共同演化的关系。而猫呢，它原本就是一种独居型的生物，在非洲的野猫只有在交配的时候才会跟同类住在一起，所以猫也是人类第一次驯化下来一种独居型的生物。不过因为驯化时间没有那么长，所以猫有着它独特的特性，骄傲和人类产生独特的互动。经过了今天的解说，你大概知道猫跟狗的驯化的状态了吗？你喜欢猫还是喜欢狗呢？欢迎你留言在我们下面讨论哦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，欢迎你订阅跟分享我们的频道咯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